好，请你拿给姐姐。好，你要看那一台不行啊。好 ，OK。Yes。赶快，那你跟弟弟一起做，快点快点。这里。弟弟那里等哥哥，哥哥跟你一起做。好，你开车。哥哥快点 ，hurry up。车子要走喽。弟弟开车哦。好，这次是弟弟开哟。OK， 坐好。好了。Thank you， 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弟弟包车，准备包车。好，走。走。走。快点啦！好了，Let's go。这是油布升号哎，哥哥。小哥哥。哎，坐。坚贞，你开火车要认真开。坚贞。这转了，苹果拔辣。你可以开快一点吗？绿灯了。哦，绿灯走啊。跟爸爸哈喽。这边、那边、上面。我跟妹妹哈喽。妹妹。等下换哥哥开一台。对，你开过了，换哥哥了。等下换哥哥了。对啊，你不要再哭了哦。我签了。你要载我们去哪里？小哥哥，你要带我们去哪里？火车站。你可以不要再哭了吗？没有啊。你可以玩到这么丢脸。开呀。好，你开，那你要认真开，跟爸爸 hello， 拜拜。好，Let's go。好，推到前面，快到站了，我们要推到前面 off。坚贞，准备要停车了。姐姐你。骑一下。好，哥哥你再帮他看了，确认过了吗？好了吗？可以了吗？